一大早的又开始修机器没？怎么啦？零线带电。现在机器不能用吗？小心了。第二类的高速模拟。我们工厂大概下个月圣诞节12月25号左右就要放假了。现在呢是周末，厂里面的钢丝管不是特别的忙，但是这个纯铝管有一丢丢的赶货。今天差的不是很多，其他的可以到星期一再做都行。就还有2箱要等着拉走，里面有几箱嘛，就还要补2箱上去才够今天拉走。可是现在里面那个机器不行啊，老板一直在修了很久了，不知道他今天能不能搞好，把这些货给赶出去。这个机器坏了，从一半的地方把那个线给拆掉。这2个那个连通的还是大概几点？你这边的电笔都亮，那边的电笔就不亮。零线带着电呢？零线带电是什么意思？下午送货送啥子？晚点跑啊，这几年。机器还不给力，赶不出来，还差多少？就那2筐压了，我还等贴。哦，就压这一筐，这里还有一筐，这2筐压好，等米下锅马上拉走。这只能说明我们的机器有点老，该淘汰了。不是专业修机器的，修起来的时间就有一点点长了。这个机器就是专门扩这个头的，这个头放上去呢，它是松的，要里面给它膨胀扩一下，然后它就不会掉，是紧的。但是现在机器罢工了，停了，不动，不知道是哪里的毛病，在修呢。我早上下来的时候就一直看到他们在这里弄，我吃了个早餐回来，他们还在弄。来，好多油。这个机器是不是有5年了？有没有？不止啊，5年的老机器还有必要修吗？这个机器我说有没有5年，老板说还不止。5年的老机器现在毛病好多。之前有时候呢它不响，要么踩了个踏板的时候它上面不动，反正它的毛病多多。今天彻底的差不多要罢工了。如果修不好的话，也不知道要换哪里，可能真的要把它淘汰掉，换新机器。不过它这个时间也挺长的了，也工作那么多年。这是些什么东西嘛？有没有哪位大神懂？我是看都看不懂的。它就是要踩这个踏板，然后呢，这里装的那个东西呢，他们拿走了。装的这个东西。装的这个东西，然后这个会鼓起来，这个胶鼓起来，然后呢，这个是插上去，然后扩这个地方，喊我走开点，怕到处都是电，电到我，有那么吓人吗？找到毛病了？这个端子烧松了。那个大的吗？那一大坨啊？一会儿怀疑那个，一会儿又怀疑这个踏板。有电啊？哪里的问题？现在又怀疑这个东西，我看把机器所有的那个都怀疑完了。怀疑那颗螺丝，现在怀疑这个。终于知道一个电工或者是懂得维修的人，一个技术人员有多么的重要。像我们这种都是一些半桶水，拿着电笔，拿着剪刀，到处去找是哪里的问题。机器每一个零件差不多都拆过了，一会儿怀疑这里，一会儿怀疑那里，但是到现在了几个小时还没有找出毛病在哪里。看看现场，这个头。这些纸箱准备好的，然后管也准备好的，就缺它，机器不给力。现在又怀疑这个上面有问题了，现在又觉得那个踏板没有问题，问题在这里。开个灯，把这一坨整下来，这样就看得出来它有毛病吗？可是你现在机器所有零件都拆遍了，你还没找出它的问题在哪里啊？哦，这个又没问题啊，这个是好的。那又拆它对面那个，又把这个拿出来，这个可能有问题，全身都是毛病。我还担心你，它没有毛病都把它拆出毛病来了。我在想，把这个机器拆遍了都找不到原因，该怎么办啊？
拿去我们买这个机器那边修呢，还是拿去五金市场找配件啊？终于知道技术员的重要性了，80%的部位都给它拆过了。我在想，把那些胶布缠好多线，它要拆开来看看里面断了没有。如果没断的话，缠都懒得把它缠回去。2个亿的有。太难了，太复杂了，我也看不懂，让他们慢慢弄吧。现在是10点多钟，我要去煮饭了，看看等会儿煮好饭，他们修好没有哈。我饭煮好了，马上煮菜就可以吃饭，去看看他们修好了没有，喊他们吃饭。还在弄，要吃饭了，还是要等你们搞好了再吃饭？11点多了，他还没有搞好，叫他吃饭，他还在那里跟我杠，跟我说气话，好像我不让他修好一样的。那你就慢慢修吧。